一纸春风口柴门，一生却替我自斟。不将对与人，落字定乾坤。人无癖不可与交，以其无深情。一壶水淹出黄昏，一盏酒茶浮一尘。清风无人问，诗情万般真，与君酌星辰。打草莽，抓鹿林小马，他卫队里出尽了风头。再往后，奏关内的直晚正规入军，咱们二十八师九团得好好教教那帮讲武的朋友，让他们知道知道啥叫保定争。你们都他妈的有没有信心？我冯庸如今是三不正策：不吸烟，不喝酒，不抽花。这并不可笑。这么些年我们打过的仗都没有失败，只有自行灭飞。随着黄姑屯一声巨响，历史就翻开了新的篇章。年轻的当政者不是别人，正是小姐的情人。温和光也透彻。